我一种感受就是他刚进国家队的时候，就那时候还很小很青涩。刚才我跟阿联讲了十几分钟的感言，我觉得他的一辈子可能再也不会讲这么多话了。其实我跟阿联一块打球的时间应该是我们这几年最长的，对吧？因为我们从2006年一直打到2013年，随着他的每次训练的努力，每次对篮球的执着，也是深深的在感染着我。运动员都有退役的时候，对吧？我也希望易建联这是他其中的一站，后边还有更精彩的下半程。移动长城是由一块一块砖堆起来的，其实砖和高度没关系，每一个人都是可以是成为这样一块砖。接大致那句话吧，篮球的运动员生涯结束了，但是我们的很多篮球事业还得进行。很久没有感觉这么自己这么年轻过，在那个时没想到以前刚进队刚进国家队的那时候的我。首先我真的是很感谢这位这三位老大哥，很幸运，我真的很幸运，因为在我整个职业生涯里面能都把这位三位大哥都遇到。我们都希望中国男篮变得更好，我们都是中国男篮，所以光辉过，我们也遇到低谷。当我对我来说，我依然坚信，依然相信这支中国男篮，我们未来一定会走出这样的低谷，一定要做得更好。